欢迎大家收看一分钟精神解码。今集要讲的是反社会人格障碍。这个问题是属于人格障碍或者叫病态性格的一种来的。它的特征就是说，在他们的心理和行为上都跟我们一般人或者社会所大家接受的行为和心理是不同的。在道德上也都可以这样说，他们是完全都不会守规矩的。所以在小个的时候，小朋友的时候，我们都有些先兆看到一些特别曳一些、反叛一些或者不听话的。到他大个的时候，他做很多行为都是反社会甚至会犯法的。所以很多时候我们就会在監獄度咧睇到好多一啲反社會性格嘅人士嘅，咁暫時嚟講，醫學界咧都唔知咩原因，所以治療方法咧亦都係茫無頭緒嘅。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俾個 like 我哋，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啊！下次見。